大甲溪，我去看一下吧。搭直车，超多的二小心。现在好像车子也骑不进来，所以可能能用走。用走的话，大家比较懒。现在很多人都跑到下游去钓，河道好像很远。这样吧，不一定的，遥控未必会好啊，不如就走走看。啊，来不及啊，来不及吧。这边就有阿福，那边钓过，那边就有阿福。Thank you.
音符。
大家齐聚在。看一下，这上游应该不错。OK， 下游看看啊。都是啊。烂蛙，然后再加上人为放生，会导致这个鱼群变化很大，有点感慨。哇，好多窝！有一个鸟窝，应该都飞光了吧。这季节应该鸟都已经长大了，都离开它的巢穴。路都消失掉了。